那么现在呢，我们再讨论一下多原子分子它的振动光谱。第一个小的问题，关于减震振动。首先呢，我们来看一下，就是多原子分子它的运动形式。对于一个多原子分子，假如说它的组成这个分子的原子的个数是等于 n， 那么它的自由度的总的数目就是 3n 个。那么我要描写这个一个多原子分子它在空间的位置，也就是说我就需要 3n 个坐标。那分子的运动呢，它分成什么呢？分成平动、转动和振动。电子运动和核磁学我们这里先不考虑它，因为电子运动是属于原子内部的一个运动形式。核磁学呢，采用这个波恩奥本海默定和近视了，它的运动能级呢也不发生激发，所以这时候呢我也不考虑这个核的运动。那么我们在考虑多原子分子振动光谱的时候，我们只需要考虑平动、转动、振动这三种运动形式，分子的运动也是这三种运动的一种叠加。平动刚才说了是自心在空间的这种运动，那描述这种平动运动我们就需要三个变量 XYZ， 三个变量就是三个自由度。那么你整个自由度是 3n 个，那么减去三个平动的，剩下的在转动和振动里面分配。再看转动，要描述转动运动需要的自由度是几个，转动对于线性分子它的转动自由度是两个，非线性分子转动自由度是三个。那么也就是说 3n 个自由度里面三个分给平动了，线性分子又分了两个转动给它，对于非线性分子会分给它三个转动的。那么剩下的这些都应该是属于描述振动的这样的自由度。对于线性分子它的振动自由度等于多少啊？刚才说了总自由度是 3n 个，减去三个平动的，线性分子还得减去两个转动的，那么也就是说线性分子的振动自由度是 3n-5， 那么非线性分子的振动自由度就是 3n-6 个。我们为什么要仔细的去研究一下这些振动它对应的自由度的个数呢？原因就是每个振动自由度都有一个基本的振动方式，这个振动方式我们把它称之为简谐振动。分子呢，要是按照这种方式振动的时候，分子中所有的原子都具有相同的振频和位相，而这个振动自由度一旦开放的话，那么有可能就意味着我在接收它的振动光谱的时候，我就能接收到它的谱线。那么减震振动方式分成几种呢？分成伸缩振动和弯曲振动这么样两种，每一种振动方式对应着一个特征频率，有可能的情况下我就可能得到一个振动光谱。比如说对于一个线性的三原子分子，这个三原子分子由什么组成呢？两个 B 原子一个 A 原子，这两个 B 原子呢，我为了我讨论问题方便，我说成其中一个是 B1 一个是 B2。 对于这样一个三原子的一个分子线性的，那么它的振动自由度根据 3n-5 这样一个规则， n 是等于3，最后得出来振动自由度呢是等于4。我们现在看一下它这四个振动方式是怎么区分的。首先呢，第一种，你看我这个中间的这个 A 原子在中间， B 在两边，最后这样一个线性分子它可以向两侧拉伸，两个 B 全都向外拉，或者两个 B 全都是往里缩，这叫做对称伸缩。那么它对应的波速是1300厘米的负1次方，因为它是一个对称伸缩振动，对称伸缩这个过程当中，这个分子的偶极距不发生变化，这样一个线性的一个分子 B 原子完全相同，中心是个 A， 它的偶极距是等于0的。那么它在伸缩过程当中，因为它是对称伸缩，所以偶极距不发生变化，偶极距不发生变化 μ 等于 0 μ 等于 0， 那么这个振动没有红外活性，也就是说你这种振动是存在的，而且它有它特定的一个振动的频率，用波速来表达是1300厘米的负1次方，但是在光谱当中不出现，这个频率不出现，也就是没有这样一个吸收峰存在，这是第一种。再看第二种，第二种中间是一个 A 原子，两侧各有一个 B 原子，这个时候呢 A 和 B2 之间撑开拉长， A 和 B1 之间收缩，那么也就是这个键在收缩的时候这个在拉长，那么反过来 A 和 B2 之间收缩的时候 A 和 B1 之间会拉长，这种伸缩振动称作为不对称伸缩振动。
不对称伸缩振动的存在会改变这样一个线性分子的偶极矩。原来它的偶极矩等于零，现在的偶极矩不等于零了。偶极矩不等于零，意味着它会有红外活性。有红外活性，那么在你这个光谱红外光谱当中就会出现这种振动吸收，这是第二种振动。第三种振动，中间一个 A， 两边各有一个 B， A 呢向下运动，两个 B 呢同时向上运动，这是一种弯曲运动。这样的弯曲运动一定会改变这个分子的偶极矩。那它偶极矩改变了，偶极矩不等于零了，红外活性就出现了。红外活性出现了，那么在红外光谱当中就有显现。这个波速等于多少呢？等于2349厘米的负一次方。除此之外还有第四种振动，因为你振动自由度等于四嘛，这振动自由度等于四就一定是对应着四种不同的振动方式。那这第四种振动方式是什么呢？是 A 在中心， B 在两边，两个 B 各在两边， A 向后， B 向前运动，或者是 A 向前，B 呢是向后运动，在水平方向上进行弯曲运动。那这种运动方式其实和第三种运动方式它都属于弯曲运动，它对偶极矩的改变的程度都是完全相同的。所以第三种和第四种运动方式它对应的频率和波数都是完全相同的，它对应的波数也是2349厘米的负一次方。它也有红外活性，它也会在红外光谱当中显现，但是由于它们两个完全相同，所以你只能观察到一种。这是 ABR 型线性分子它的减震振动的这张类型和它对应的这个频率。那我们这里面说了总共有四种振动方式，其中呢三种有红外活性，第一种对称伸缩是没有红外活性的，下面三种有红外活性，之后呢有几种振动频率啊？两种，因为第三种和第四种是完全相同的振动频率。之后呢我们再来分析一下另外一种非线性的这样三原子分子，最常见的比如说水，这是最典型的非线性的三原子分子，中间呢是一个氧原子，两边呢各有一个氢原子。根据上面计算，非线性三原子分子它的振动自由度 3n-6，n 等于 3， 所以算出来呢它这个振动自由度是等于 3，也就是它应该有三种振动方式。我们看这就是它的三种振动方式，第一种氧原子向左，之后呢两个氢都向外拉，这是一种振动。第二种一个氧向上，两个氢向下，也是向斜下的那样一种拉法。第三种氧向下，两个氢呢向斜上的这样一个方向运动。这三种运动都是水的减震振动方式，每一种振动都对应的不同的频率，而且偶极矩都不等于零，所以说这三种减震振动方式都是有红外活性的，也就是说在红外光谱当中这三种方式都能够反映出来。那么对于多原子分子它的振动光谱就应该变得比较复杂了，刚才我们只是讨论了三原子分子，而且呢在讨论的过程当中也给大家说了有一些振动，比如说像ABR 的这样一种分子，比如说再具体化一点像二氧化碳这样的分子，以直线型的排布的这样一个分子，那么对于这样的分子有的时候它在振动的时候能够导致偶极矩变化，有的时候振动的时候偶极矩是不发生变化，是等于零的，所以说在红外光谱上有的时候能产生吸收，有的时候不能产生吸收。那什么叫红外活性啊？你在减震振动过程当中如果偶极矩发生变化，那么这个时候缪是不等于零的，只有这种振动方式它才能产生红外吸收，它才有红外活性，那么反之就没有红外活性。除此之外对于多原子分子它的振动光谱它还存在什么呢？存在背频，存在和频和差频。什么叫背频呢？每一种振动都有一个基本振动频率，之后在这个基本振动频率基础之上还有可能出现两倍的频率的振动，三倍的频率的振动，这种叫做背频。和频的什么意思呢？就是当你这个分子它有两个或者更多个不同的频率的时候，这个时候两个频率之和的这种振动有可能在红外当中出现，第一个频率和第二个频率的两倍在进行加和的时候也有可能出现它这种频率的振动，这叫做和频。差频呢，两个不同频率之差形成了一个新的频率，这个值也出现在红外光谱当中。
一个频率的两倍、三倍甚至更多倍，再减去另外一个频率，或者减去另外一个频率的几倍，这个时候是也属于一种差频的范畴。这个时候在红外光谱当中也有可能出现。为什么会产生这种倍频、和频和差频呢？原因就是由于振动它是非谐性的。那么关于在振动过程当中的一些基团特征振动频率，那分子的每一个减震振动它都包含分子中所有原子的位移，这个位移呢包括骨架的振动，包括极团的振动。那骨架振动是所有原子具有近似相同的这样一种振幅，频率呢一般比较低一些，它的波数大概是处在1400到700厘米的负一次方这么样一个范畴。一个分子呢它可以有许多个骨架振动频率，那改变了取代基，这些吸收带则会发生显著的变化，这些带呢就称作为指纹带。你这个骨架振动一定是和你这个基团取代基密切相关的，你这取代基变化了，那么骨架振动的频率也会发生变化。还有一个呢就是特征基团的这样一个振动频率，那某一个小的原子团它的振幅可能比其他原子的振幅大得多，就好像只有分子只有这一部分在运动，其他部分呢几乎都静止一样。那么这种振动呢只涉及到分子的某一个基团，所以呢称之为特征基团的振动频率。